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小西瓜，你回来了。怎么了？谁惹你了？哎呦，这个孩子真是的，一回来就摆一个臭脸给我看。有人来了，谁啊？哎呀，你来了，来进来进来哦。妈，好久不见呢。风妈，你看起来还是永远这么的妖娇美丽耶。哎呦，小卤蛋呐，你讲话怎么都那么好听呢？你是来找我们家小西瓜呀？对啊，我最尊敬的小西瓜社长，他在家吗？哎呦，回来了，回来了啦！可是啊，他刚刚一直在生闷气呢，你知道吗？连我他都不理呢。我就是知道他在生闷气，所以才特地来安慰他的。风妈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啊，老师要选出三位同学代表学校参加美术比赛。小西瓜社长自信满满，觉得自己会被选上，但是名单上面没有他的名字，他就很失望。原来是这样哦。我们家小西瓜哦，从小啊就很喜欢画画，而且哦，他也画得不错啊。哎呀，这次老师没有选到他，难怪他会这么生气哈。对啊，我对我们家小西瓜社长的敬仰，就如滔滔的长江水，汹涌澎湃，一发不可收拾。可是，看到他这么失望，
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安慰他，哎，谁能帮帮我啊？孔子来了 ，Hello everybody， 哎，小西瓜呢？哎，孔老师哦，你来的刚好哦。我跟你说哦，我们家小西瓜他在生气呢。哎，你帮帮我，帮帮我哈、哦。哎，小西瓜，小西瓜，哎，孔老师来了，他来找你哦，赶快出来哈。哎，孔老师你来正好，我你啊，我知道，小西瓜，你是不是因为没有被老师选上，所以你就不高兴呢？哎，你一定是忘记了。我在2500多年前说过的一句话哦，2500多年前你又说过什么话？我说啊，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孔子老师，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？哦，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啊，即使不被了解也不抱怨，这不也很有君子风度吗？也就是说啊，怀才不遇了也不怨天尤人，这也是很有修养的啊。哦，对啊对啊，儿子啊，啊你平常哦不是都很喜欢画画吗？我每次啊画画的时候都会从中得到很多乐趣，每画完一幅画就觉得很开心。这就对啦，你就是因为没有被老师选上，所以你就生闷气，忘记了画画的快乐跟乐趣，这样子你心情不是又更不好了吗？对啊对啊，社长，上次田径比赛老师没有选我而选了你去参加，我也很替你高兴呢。我懂了，孔老师，我不应该啊为了老师不知道我会画画的事情而生气，反而应该要替那些被选上的同学高兴加油才对，这样子才叫做有君子风度，对不对？这还差不多。我啊说过那么多有智慧的话，你们都没记住的话，我可是会生气的哦。等一下，孔老师，人不知而不愠，你可不能因为我们忘记你说的话就生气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哦。你们这些孩子啊，越来越聪明啦。小西瓜因为没有被选上班上的美术代表而生气，因为他怕别人不知道他会画画。但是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意思就是啊，我们千万不要因为别人不知道我们自己的才能而生气，不然我们就会丧失了画画或是唱歌的乐趣哦。小朋友，其实我们只要每天充实自己的才能，总有一天别人也会发现你的才华的哦。
宝贝，快乐 every day。香蕉哥哥，我好开心哦！这个礼拜啊，我跟柳丁哥哥报名了登山露营的活动，礼拜天就要出发喽。而且啊，我们要在山上露营两天。哇，登山露营的活动听起来很棒哎。那凤梨哥哥，你跟柳丁哥哥两个人就可以好好的去亲近大自然，而且顺便观察一下野外的动物跟植物哎。嗯，是啊是啊。可是香蕉哥哥，我跟柳丁哥哥啊都在烦恼，去山上登山露营，不知道该准备什么东西好哎。凤梨哥哥，你问我就对了，我有经验。不过啊，聪明的小朋友应该也知道登山露营的时候应该准备什么东西呢？一起来看看布告栏的提示吧。第一个是指南针，第二个提示是急救箱，第三个提示是电视。小朋友，到底哪一个东西才是登山露营要准备的呢？那小朋友现在先站起来跟我们一起唱歌跳舞，等一下再回来告诉你们正确答案喽。猜猜答案在哪里？等等回来告诉你。是小 baby， 天天陪着我，最美的回忆。妈妈的日记，就是宝宝你写下最天真无邪的你。妈妈的日记，都是宝宝你天天陪着你最美的回忆。长大了学会说妈妈我爱你，别忘记妈妈好疼你。长大大家好，我是斑马。为什么我的身上会有这么多黑白相间的斑纹呢？其实这是我们的保护色啦，就可以用来躲避敌人的捕捉哦。我很龟毛，就是我住的地方绝对不能有太多的树，因为太多的树会阻挡我的视线，这样我就不能看清楚敌人在哪里了。不过啊，我也是草原上的赛跑冠军哦，你想不想和我一起赛跑啊？模仿动物动一动。大家好，我是草莓姐姐。今天动物园派对要介绍大家认识一种非常特别的动物，就是身上有一条一条黑白条纹的斑马。哦，我知道，斑马除了
了身上有黑白条纹之外呢，它们跑的啊也非常快哦。对呀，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模仿斑马赛跑的样子哦。哇，听起来好像很刺激耶。那草莓姐姐，赶快教教小朋友该怎么玩吧。没问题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把手像这样拉好缰绳，接着呢，把脚交就可以出发喽。像这样，月亮姐姐是不是很好玩呢？哇，好好玩哦！那小朋友，你们是不是也想要赶快一起做呢？那首先呢，你们要请爸爸妈妈帮你们准备两块巧拼地板，等一下就可以跟着音乐来跟我们跳这首可爱的斑马舞吧。等一下，小斑马们要来赛跑哦。首先，我们要出斑马圈。哇，好可爱哦！看一边，要加油哦！准备喽！好，把巧拼拿起来，一起说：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。准备跳跳跳喽！斑马圈，再往左边跳。打一打，打一次哦，用力的打，打一打，跳起来喽，跳跳跳跳，斑马圈。好，现在要把巧拼拼在地板上，拼好了就要站起来，准备斑马比赛喽，上马，嘿呦，准备好了就要出发喽，要跑快一点喽，耶，好，赛跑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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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超过你了，哦，有没有很快？好，换边，休息一下喽。好，加油哦！耶、yeah ！超快跑，超快，超级快！哇，好快哟、哦！加油，加油哦！好，最后要使出最厉害的斑马圈。嘿，这个游戏是不是很好玩呢？小朋友在家里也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来动一动哦。利用不同颜色的巧拼组合动作，可以训练小朋友的反应能力，也可以强化大脑和身体的操作能力，让小朋友的头脑灵活，身体更敏捷哦。好宝贝，快乐 every day。聪明的小朋友，当我们参加营队登山露营的时候，要准备什么东西呢？是指南针、急救箱还是电视机呢？正确的答案是指南针跟急救箱。指南针呢，可以帮我们辨识东西南北的方向。万一我们不小心在山上迷路的话，就可以用指南针来指引方向哦。嗯，我也知道急救箱的功能。急救箱里面呢、啊，有许多的药品，还有简单的医疗工具。万一我们受伤了，可以先做简单的消毒跟包扎，不用拖到山下才进行医治哦。没错，那小朋友，你参加过什么样的营队呢？你的营队又办过什么样的活动呢？最重要的是啊，要注意安全，才能避免意外的发生哦。那小朋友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Hello， 我是月亮姐姐，你喜欢我们的影片吗？记得按这里的订阅，就可以常常看到我们哦。另外还有很多更精彩的节目也都在这里哦。